接上集说到，我陪苏鹏一起去套圈圈，结果苏鹏还是没套中猫咪。于是第二天，可乐，苏鹏你怎么又来了？来找你玩呀！我都不让你来，你还来？我这不是带钱了，准备去套圈圈吗？有钱了就自己去套，来找我干嘛？我感觉我今天能套中猫咪，套中了我到时候给你玩嘛。切，每次都说能套中猫咪。可乐，你相信我嘛？好嘛，我再陪你去一次。小朋友，你们2个今天谁先套圈圈呢？老板，今天我一个人套，来，我要2个圈，可以的嘛，来给你。哈，我都说了你套不中，你还不相信？回家玩大飞机去喽！哎，我还有2个钱没套呢，这次一定套中。那你套嘛。好嘞。哈哈，你还是别套了吧，还不如买2包辣条来吃。哎呀，我明天继续套嘛，我相信我一定能套中那个猫咪的。哈哈，就你这运气，还是算了吧。哎呦，放心，我明天一定能套中。哦，对了，你给我玩下这个大飞机呗。不可能，每天都想玩我的大飞机，想都别想。回家玩大飞机去了。还狂那样嘛？我明天一定能套中那个猫咪的。